内室弯道，伴您进入与神相交的美好安息。求你医治我。诗篇103篇3节，他赦免你的一切罪孽，医治你的一切疾病。我们的神是大有能力的主，他赦免我们的罪，医治我们的疾病，从死亡里拯救我们，以爱和同情待我们，满足我们的需要，并赐下公义和正直。我们要天天赞美他。我们领受的这些全是人不配得的。不管生活光景多么艰难，无论过去、现在还是将来，我都可以信靠神对我的祝福。亲爱的天父阿爸，谢谢你赐给我生命，谢谢你拣选我，让我随时随地都可以赞美你。谢谢你随时垂听我的呼求，让我每一天都在你里面重新得力。主啊，你是满有怜悯与慈爱的神，你有丰盛的恩典，你爱每一个属于你的孩子，甚至为了救赎我们，连你的独生爱子都愿意舍弃。耶稣基督已经复活了，你又复活，彻底战胜了所有的黑暗和死亡。求耶稣基督带领我在罪与疾病上完全得胜。你知道我所有的光景，也知道我一切的疾病。你医治了那么多病患中的人，行了无数的神迹，只要你肯，你就能医治我所有的疾病。主啊，求你医治的大能降临和彰显在我身上，让我的疾病得医治，让世人看见你医治的大能。求你的宝血天天洁净我，圣灵来兴起我，我愿意为你摆上，去服侍有需要的人，为你去做美好的见证，荣耀主名。求主垂听我的祷告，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，阿们。在泥泞山谷中，是你扶我站起来，我满身是伤痕，你将我抱起来，我在你的怀中苏醒过来。耶稣的爱医治了我的心，破碎的身敞开。
身是伤痕，你将我抱起来，我在你身边。